女子把降压药掰开吃至昏迷，医生说这些药片掰开吃后无效，早知道早受益。台湾的张女士因掰开药片服用导致昏迷。事情是这样的，张女士患高血压多年，最近她的血压再次升高，最高时达到了收缩压160，舒张压100毫米汞柱。面对这一状况，张女士心急如焚，她以为是自己的药量不够，于是决定加大服药剂量。她的选择却将自己推向了危险的边缘。那天张女士已经服用过一片降压药，鉴于血压仍然升高的情况，决定自行增加药量。她担心增加一片药料会使血压快速降低，对身体造成危害，于是她决定增加半片。她并没有按照医嘱或说明书上的指示整片吞服，而是用牙咬断了日常服用的硝苯地平控制片，吃了大半片。她以为这样可以更快的降低血压，却没想到这一举动却给自己带来了致命的危险。硝苯地平控制片药物结构与普遍药物不同，它的设计原理是让药物成分缓速发挥，使药物效果持续性发挥。如果破坏该药物完整性，可能使药效快速发挥，相当于3片普通药剂，使血压快速降低。这样服用药物半小时后，张女士就出现不良反应，突然冒冷汗，然后直接瘫软昏迷过去了。家人发现后将她送至急救中心，经过紧急救治，脱离了生命危险。这场突如其来的健康危机却给她和家人留下了深刻的教训。事后医生详细的向张女士及家人解释了硝苯地平控制片的正确使用方法。他们指出，对于这类特殊剂型的降压药物，患者必须严格按照医嘱或说明书上的指示整片吞服，一旦破坏了药物的控制结构，就会导致药物成分瞬间大量释放，从而引发严重的低血压反应。提醒大家，这些药片不要掰开吃。控食片，这是一种采用特殊制剂工艺制成的药物，其外层包裹着一层不溶性半透膜外壳。这种设计使得药物能够以恒定的速度在体内释放，可以长时间维持药效，减少患者的服药次数。这种特殊的药片有许多优点，药效控制时间得到了延长。普通药片药效持续时间在4至6小时左右，如果在其他时间内血压得不到控制，可能会会肉对身体造成损伤，所以需要多次服药，而这种药的药效持续发挥时间比较长，通常1天内服用1次就可以了。这种药物只属于能够持续发挥，就是因为它的药物结构，如果破坏了药物完整性，就破坏了药物结构，药物就无法持续释放药效。一旦破坏了控制片的横速缓慢释放功能，就相当于患者一次性加大了3倍的剂量服药，这可能导致药物在体内迅速释放，产生严重的副作用，甚至危及患者的生命。缓释片。缓释片与控制片核心设计理念相似，通过特殊的技术手段，让药物在体内以缓慢而持续的方式释放，从而延长药效，减少患者的服药次数，提升治疗的便捷性和舒适度。缓释片之所以能够实现药物的缓慢释放，关键在于其内部结构和外层包衣的特殊设计。缓释片内部往往包含了一种或多种药物成分，这些成分被均匀地分散在一种能够控制药物释放速度的机制中，而外层的包衣则起到了保护药物，防止其在到达肠道前被胃酸破坏的作用。一旦缓释片被咀嚼或研磨，其内部的药物成分就会立即暴露出来，不再受到机制和包衣的保护和控制。这样一来，药物就会在口腔或胃中迅速溶解和释放，导致药物浓度在短时间内急剧上升，可能远远超过正常治疗所需的水平。这种突如其来的药物高峰不仅可能引发严重的不良反应，恶心、呕吐、头晕、低血压等，还可能对肝脏、肾脏等重要器官造成损害。注意，虽然有些缓释片在设计时会在药片上刻有刻痕，允许患者沿着刻痕将其掰开，以适应不同的剂量需求，但这并不意味着所有的缓释片都可以随意掰开。即使是有刻痕的缓释片，在掰开时也需要特别小心，以避免破坏其内部的微结构。如果掰开的不够整齐或造成了碎片，同样会影响药物的释放速度和效果。为了确保缓释片的安全性和有效性，患者在服用时必须严格遵守医嘱和说明书上的指示。对于可以掰开的缓释片，应沿着刻痕整齐的掰开，并立即服用剩余的部分，避免长时间暴露于空气中导致药物变质。而对于那些不能掰开的缓释片，则应整片吞服，不得咀嚼，
研磨或以任何方式破坏其完整性。3. 肠溶片。肠溶片设计初衷是为了保护药物在通过胃部时不受胃酸破坏，确保药物能够完整的到达肠道并在此处释放，从而发挥最佳的治疗效果。这种设计是基于药物在体内的吸收部位和药物稳定性的考虑。有些药物在胃酸的作用下会被破坏或降低效力，而有些药物则需要在肠道中才能被吸收。肠溶胞衣通常由一种或多种高分子材料制成，这些材料在酸性环境中保持稳定，而在碱性环境中则能迅速溶解，而胃液的环境为酸性环境，肠液的环境为碱性环境。这种特性确保了肠溶片在通过胃部时不会受到胃酸的破坏，而能够完整的到达肠道。一旦肠溶片被掰开、咀嚼或研磨，肠溶胞衣就会被破坏，导致药物在胃部过早释放。这不仅会降低药效，还可能增加胃部的不适，甚至引发不良反应，因为某些药物成分在胃部释放可能会对胃黏膜造成刺激或损伤。某些药物在肠道中的吸收需要特定的 pH 值环境，而肠溶片的肠溶胞衣正是为了提供这样的环境。一旦肠溶胞衣被破坏，药物的吸收就会受到影响，进一步降低疗效。为了确保肠溶片的疗效和安全性，应整片吞服。为了减少胃部不适和提高药物的吸收效率，肠溶片通常建议在饭后服用。饭后胃部的食物可以减缓药物的释放速度，减轻对胃部的刺激。4. 胶囊型。胶囊壳是该药物的重要成分，一般由明胶或其他药用材料制成，对内部药物具有保护性，还能有效保护内部药物不受污染和破坏。对于某些刺激性较强或味道不佳的药物，胶囊壳可以将其包裹起来，减少药物对口腔、食道和胃黏膜的刺激，提高患者的用药舒适度。胶囊壳还可以防止药物在储存和运输过程中因受潮、氧化或光照等因素而变质。胶囊型药物的释放机制通常与药物的溶解度和胃肠道的生理环境密切相关。当胶囊进入胃肠道后，随着胃肠道内环境的变化，胶囊壳会逐渐软化溶解，释放出药物。如果胶囊被掰开或研磨后服用，药物的释放机制就会被打乱，药物可能会提前在口腔或食道中释放，导致患者感到不适或刺激。另一方面，药物在胃肠道中的释放速度和释放量也会受到影响，影响药物的疗效。胶囊壳的破坏可能导致药物在储存和服用过程中受到污染或变质，降低药物的疗效。对于某些刺激性较强的药物，如果直接暴露于口腔、食道或胃黏膜上，可能会引起疼痛、炎症甚至溃疡等不良反应。胶囊型药物的剂量通常是经过精确计算的，如果胶囊被掰开或研磨后服用，药物的剂量可能会发生变化，影响治疗效果。为了确保胶囊型药物的疗效和安全性，胶囊应整粒吞服，如有难以吞服的情况，可以适量饮水帮助吞咽。5. 泡腾片。前面提到4种药物都不能掰开服用，还有一种药物也不能掰开服用，而是需要泡水服用，主要原因是中含有崩解剂，这种成分在遇到水后会迅速产生大量气体，使片剂迅速溶解并形成丰富的泡沫。如果泡腾片被掰开直接服用，崩解剂会立即与口腔和食道中的唾液和水分接触，导致大量气体的迅速释放，这不仅会影响正常呼吸功能，甚至可能导致窒息等危险情况的发生。泡腾片遇水后会产生化学反应，能够产生大量热量，这种热能会刺激脆弱的口腔黏膜，有可能会造成黏膜损伤。泡腾片的设计初衷是确保药物在水中完全溶解后均匀释放，以达到最佳的治疗效果。如果掰开直接服用，药物的释放速度和释放量将无法得到控制，影响药物的疗效。建议在服用药物前仔细观看说明书，充分了解药物的正确服用方式。如果不清楚，可以咨询自己的医生或专业的药剂师。另外，如果同时服用几种类型的药剂，可以稍微错开一点时间。如果需要服用西药和中药，两种药物之间可以间隔半小时。正确服用药物才能达到治病的效果，错误服用药物可能会致病。再次提醒大家，一定按照正确的方法服用药物，不要再发生福建张女士的事件。需要长期服药的人群应定期筛查药物不良反应或副作用，全面提高用药安全性。2. 同时提醒张女士及广大高血压患者，
在服用降压药物时一定要注意以下几点。首先，患者必须严格按照医生的指导来按时按量服用药物，这意味着患者不得根据自己的主观判断随意增减药物剂量或改变服药方式。正确的服药习惯对于控制血压至关重要。患者应该将医嘱视为治疗过程中的黄金法则，因为每一次的服药都是对血压控制的一次积极干预。不规律的服药可能会导致血压波动，增加心脏病和中风的风险。因此，患者应该在医生的指导下制定一个合理的服药计划，并严格遵守。其次，患者需要定期监测自己的血压水平，这样可以更准确地了解自己的健康状况。通过监测，患者可以及时发现血压的异常变化，并采取相应的措施。定期监测血压不仅有助于评估药物治疗的效果，还可以帮助患者识别可能导致血压升高的生活习惯因素。患者可以使用家用血压计进行自我监测，或者定期到医院进行专业检查。这样的监测习惯有助于患者更好地管理自己的健康状况，及时调整治疗方案。第三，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和心态对于高血压患者来说同样重要。这包括避免过度劳累，保持充足的休息，以及控制情绪波动，避免因压力过大而导致血压升高。患者应该努力维持一个健康的生活方式，包括均衡饮食、适量运动和良好的睡眠习惯。同时，学会压力管理技巧，如冥想、深呼吸或瑜伽，可以帮助患者保持冷静和放松，从而有助于降低血压。一个积极的心态和健康的生活方式是高血压患者管理病情的基石。最后，如果患者感到任何不适，应及时就医。在出现不适应症状时，应立即到医院进行检查，并根据医生的专业建议接受相应的治疗。及时的医疗干预对于防止高血压引发的并发症至关重要。患者应该对自己的身体变化保持警觉，不要忽视任何可能的警告信号，如头痛、眩晕、胸痛或呼吸困难。这些症状可能是高血压并发症的前兆，需要立即得到医疗关注。综上所述，高血压患者在服用降压药物时，必须遵循医嘱，定期监测血压，保持良好的生活习惯和心态，并在出现不适应症状时及时就医。这些措施将有助于更好地控制血压，减少高血压带来的健康风险。通过这些细致的管理，患者可以提高生活质量，享受更健康的生活。